好，聊天聊到天，各位跟我一起聊天的朋友们，大家平安，我是杜牧恒。向来呢，我对基督教有一个建议呢，就是如果基督徒呢能够互相相挺，基督徒有很多的产业，很多的产品，还有他们在企业、在农产品各方面，如果基督徒的需要呢都互相来支持，互相来购买，那我相信他们的事业能够维持之后呢，他们心有余力，可以传福音，可以影响这个社会。我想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理念。如果我们基督徒互相来支持大家的所有的产品，大家可以活得下去，可以经营得下去。我相信很多人是愿意多走2里路，愿意对这个社会或者是教会来贡献自己不管是自己的产品也好，自己的服务品质。而今天呢，我就要把这样的一个理念呢做很落地的、很务实的来介绍给大家。今天带大家呢来到了我们时兆出版社它的一个现场。这就是时兆的一个办公室，你会看见它是非常有设计感的，也现代感的，你就可以知道说这样的一个设计呢，让我们知道它的产品一定是有非常高的品质。那时兆的书呢，我相信大家都耳熟能详它是一个已经120年的一个出版社，也可以在我们华人当中，出版社是最悠久历史之一。那它许多的书属灵的书籍、健康的书籍、教育。还有我们生活息息相关时兆的杂志，这都是历史悠久，而且对于许多人是很有帮助的。而今天我要介绍给大家的呢，不是这些书这些书我们在网站上都可以看到，都可以买到。那这些都是非常优良的读物。而我今天要特别介绍的就是他们最近有非常新的产品，是一个文创的产品，有艺术，有一个生活价值，还有对我们生活的需要当中都非常的有实用。所以在这里呢，我就把镜头呢拉到这个地方这个有些卡片就是一个圣诞节的卡片这些有5款每一个款项呢都很有设计感，都很有现代感，而且不限年限所以你多买一些每一年到圣诞节的时候，或者是你要写一些关心的、安慰的卡片、邀请卡都可以使用这些可以当做万用卡来使用。那你可以看见，如果你用我们自己的一些文创产品的话，就可以更支持着这个教会出版社的一个事工。还有这些今年非常特别的它有3款的红包袋。这红包袋的3款呢都有精心的一个设计，里面呢这些图案是一种金边的，非常的有质感，很吸睛的让人家觉得很值得留下来保存的就拿到这个红包的寄或你放一个章节在里面，光是这个红包袋就会觉得不想丢掉因为它的这个纸质也是非常的品质非常的好就不会让用一用以后就很旧然后很容易皱褶。它这个金边的这一个就很有质感，它有圣经的故事图文在那里，而且呢，它每一款呢，它都有不同的一个意涵那么对一个一般没有信仰的人来讲的话，这个都非常的喜气它有天使它有这个女孩子这个是高举着很有价值的东西。但你如果是基督徒的话，这个更适合你就像我们一个女士呢，她高举着圣经。但如果是福临教会的，你也可以解释她是华海伦师母她的这个著作让我们更看重的这个圣经，有这个天使或者是3天使的信息还有这个这个有灯饰这个灯饰很喜气，很适合这个过年过节的时候中国的灯饰。那如果呢你是我教会的教友，是在松山教会这个牧师，那松山教会上面的吊灯呢就跟这个形状都是非常像的，所以它有多种的意涵，让我们可以当中呢你也可以领受到一些属灵的意义。但如果你没有属灵概念也 OK， 它看起来就是非常有喜气那这一款喜乐对吗它也有祷告也有像圣灵像鸽子一般的临到它有教堂它有人读着圣经的这个样子有油灯。那你会解读不会解读都无妨但是呢也代表了我们一个基督徒的心意，把我们的信息呢隐藏在这个红包袋里头，非常有意思。我们都需要譬如说信封或者是礼物需要贴。那这里呢也有这个胶带就是 Happy Sabbath 的胶带，这个胶带呢可以多用途
不了解的人没有关系哈，他就当做一个交代。但是呢，这也是一种间接来传递我们复临信息，或者是说你一个基督徒的一个信仰的一个我们有这一个杯垫，这非常特别。对，待会我就要买这个回去哦。这个Happy Sabbath 这个虽然是写英文呢，它就是透露出我们的一个基督徒遵守主日、遵守安息日的一种心意。就把这个桌垫呢，当有朋友来的时候，或者是你把它当做摆饰哦，都可以呈现你的信仰啊。但这个是一个吸水的，这个是什么材质？草泥土。藻泥土，对，那个，所以你杯子稍微有溅水啊，它都会吸收它不会打滑。那这是一个可以当做装饰品，也可以当做实用品。那同时呢，也把我们的一些信仰可以沉淀出来。假如说你的公司或者你个人使用，或者是你要送人，我觉得这些都是一个很具代表性、很具纪念价值的这些礼物。别以为这些很像市面上都有这一类的产品。其实我们使用的东西就在呈现我们的价值、我们的信仰。我们也透过这些小小的细节呢，我们可以表现出我们这样子一个用心。我想时造呢出了这几款并不是说一定要为他们广告什么的，但是鼓励，假如说我们基督徒呢能够互相的来支持大家的用心、大家的产品，那一方面呢，我们生活用的东西也是本来就需要，你在外面也是一样买。你不如来支持教会这方面的产品。那另外一方面也让这些有心要做宣教的机构呢，能够维持得下去，维持得好，然后它能够祝福教会的圣工，大家共襄盛举，同心合意。我想天国路是这样走的，让我们彼此来用着小小的支持来产生大大祝福的果效。聊天聊到天，希望能够我们所聊的使我们能够跟上帝更加的结合，在生活当中更有见证。谢谢。